华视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这个稻米是分林斗南的在地作物。旧社社区特别伫国庆的年假来举办着美食推广的活动，有用米类做的汉堡挂胖甲鸡卵糕，希望透过趣味好耍的活动，让更较侪人来认捌着斗南在地农产。 大人甲囡仔做伙发挥创意，并且伫油画顶画出各种趣味的图，趁国庆连续的假日，真侪大人带囡仔到斗南镇旧社社区参加文化节的活动。让小朋友可以画很多这个柚子，让他们体验一下那个画柚子的一些活动。蝴蝶，还有什么？乌龟，画文档好不好玩？好玩，画一个开心的小朋友。 除了有趣味的画文，但旧社社区即摆嘛以在地农产品米做主题，做出相关的米产品。讲大声音。好吃，米的味道。有香香的吗？有。 斗南镇旧社社区的农村再生计划目前已经进入第3阶段，社区即摆特别利用连续的假日办美食的推广活动，同时嘛颁奖予模范老人，除了希望讲或者的老大人亲自出外佚佗以外，更加要紧的是要推广在地美食，予更较侪人知影。